家好，欢迎来到梦想剧场。在星光灿烂、繁华似锦、日新月异的娱乐圈，我躲得过阳光帅气的贾某，避得过才华横溢的尹某，却逃不过集颜值、演技、人品于一身、努力向上追梦的任嘉伦。初次见任嘉伦是在春晚的小品里，我那时对他并不上心，后来百度也推荐了几次他给我，说古装男神云云的，我不屑一顾，哪里冒出来的爱豆啊，从没看过他演的戏，他会演戏吗？直到今年年初我剧荒了，于是在百度上搜索热门剧排行榜，才播了半年的周生如故赫然在列，就凭住试试看的心态，结果是一脚入门深似海，逆浪回岸再无望，一发不可收拾的追他的剧追到现在。小南城王对崔十一的爱是深沉隐忍的，还清晰地记得跟在师父旁一前一后的走路背影，战后因担心彼此快跑上前的一抱，环玉书院门外的那场雨，周生辰那一夜究竟想了什么，没人知晓。两人共骑一马观长安，低头前倾让摸美人骨，一幕幕美好的画面却让人看住落泪。他们的爱仅存于坊间传闻，十年的相处，十年的惦念，十年的陪伴，从未表达彼此的爱意，却又如此的刻骨铭心。臣此生不负天下，为赋十一引来多少人意难平。高智商的科学家周生辰对任何事情都井然有序，了然执掌，唯一面对十一时惊慌失措，尤为呆板，各种搞笑的场景尽在脑中，在车上的前世今生第一吻，紧张的把书倒过来看，第一次帮女朋友十一背包，低头弯腰跨肩的夸张背法，还双手小心翼翼的护包，经验不足，动作太大，包太小，实在搞笑。再不来没，一本正经的跟十一说回去我们可以同住一间房了，瞬间的开窍，直白的说法搞得十一只好叫你睡行军床了哈，你嘴上说不在意，脸上的表情在意的很啊，哈哈，床上造娃我都准备好了，那开始吧，你们以为开始干啥，要不要像搞研究那样一步步的说得更直白点啊，哈哈哈。锦衣卫陆毅一身飞鱼服，人狠话不多，人称阎罗王，把他仅有的一丝温柔留给了袁今夏，男朋友力爆棚啊。陆毅从开始狠绝嫌弃的神态，到后面眉开眼笑嘴角上扬的表情，一路眼神表情细微的转变，看点十足，会开车的眼神名不虚传，温和似水，白衣飘飘的紫萱，桌前细心教导小白琴棋书画和人生道理，转身背走骄傲自我的许萱，虽同为一人，性格截然不同，为爱逆天改命，落得满头白发，生死未卜，令人感动，令人唏嘘，人不定胜天啊。淳朴善良的大尾巴鱼为爱断尾，你在哪家在哪，霸气的北渊尊主长翼，口是心非，小心翼翼地护住云河，最终还是保不住，死在他怀里，他低住手抖大喊云河，那声真的感觉天要塌了。小滑头李希成，阳光活泼开朗的大男孩，有住勇往直前的一面，最终成为了一位出色的消防员。李处，他骑马时的英姿飒爽，行军打仗时的睿智英勇，被打得血肉模糊，他住拉住喊住父亲，渴望住仅存心底的那丝丝亲情，对爱情的专一痴情，目送珍珠最后离开的那个眼神，一切都历历在目。神臣皇叔在西周，呆板直男周生辰，阎王老子穿锦衣，傲娇温和对白蛇，滑头勇猛把火灭，淳朴霸气是长翼，睿智痴情广平王，冷漠霸总数顾川，帅气深情看请君，演技炸裂众人夸，一任千面，面面俱到，演技不得不让人折服。说到颜值，前有古装周生辰、陆毅和长翼，后有甚称一绝的民国陆岩，现代装就一个国超得了。浓密的发丝，一额的发际线，粗黑的眉毛，有神的眼睛，挺直的鼻梁，弧形的嘴巴，轮廓分明的下颚，让人无法忽略的鼻侧痣，情人眼里出西施，家人眼里出嘉伦。事业刚起色就宣布结婚，他这一做法我不敢继同，但佩服，他是娱乐圈第一人，放眼世界也没几人有他这份担当，人品更没得说了，在他的履历表上画上了一笔我不靠绯闻不靠 CP 也依然做得很好的人。作为家人，知道嘉伦是已婚时，我是有点耿耿以怀的，认为只有全世界最好的才配得上他，后来慢慢的对他考古糊了解他的人生经历，于是释怀了，心中所爱便是最好。正如他的歌里，我不需要休息，梦想绝不会，施舍给弱者，屡战又屡胜，称得上王者。每每听到他这两首歌，我似乎看到一个最倔强、最不屈服、带住团团烈火、日月劳作、为梦想全力以赴、奔波而来的任嘉伦。这样的王，怎能让人不崇拜呢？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
喜欢的点赞留言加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